各位大家好，我是艺术学院院长陈立明。那欢迎来参加这一次的我们艺术学院的微学分学程的一个博览会。那我先介绍我们这个课程里面的老师，第一位是黄燕玲老师，可不可以请黄燕玲老师露个脸？可以方便吗 ？OK， 这是黄老师，他是担任流行音乐与音效技术的课程。好，谢谢黄老师。那另外一位老师是周宣宏老师，周老师你可不可以露个脸？对，周老师，周老师是担任多媒体影音制作的课程。那我们等一下就是我会先请黄老师你解释一下，就是说明一下你的课程内容。那我们同时会找学生来分享上课的情况。那第二部分再由我就是整合就是艺术整合由我来说明。那我们请黄老师来说明一下好了。黄老师，麻烦你。好，谢谢。我们这个课程来说的话，我们基本上是以一个上下学期来做一个连贯的一个课程设计。好，那在上学期的话，会先以比较基础的一些混音的一些基础的理论，然后搭配一些实际上的一些操作比较注重于在那个麦克风啊一些基础的理论上面然后一些简易的接头，然后包括我们的空间环境该怎么样去设定它然后也会在课堂的中间段落的话，然后就会进入到软体的一些可能在设定啊，或者是在一些怎么去操作上面。那我们学校的一些软体的里面的话，我们是会先用 Logic 的这一套软体先去做学生的一些我们的学习。那当然，在我的课程上面来说的话，是不限于软体的一些操作在每一套软体，就是音乐软体 DAW 这个东西里面，它都是适合的包括 Pro Tools，包括 Nuendo， 就是 Windows 跟 Mac 系统的东西。我们在讲述的是一些那个技术上面的一些的教学那它不会去限制于某一些就是特定的一些软件上面的一些功能，那就是去符合所有的那个 DAW 的一些运用那在上学期的部分的话，那这些理论的话就会比较重的，就是把所有的一些比如说我们流行音乐，然后该混音该怎么去制作，然后什么乐器，每一种乐器的一些收音的方式然后比较注重于在实际的一些这种操作上面，这样子。谢谢黄老师。就我们趁这个机会跟黄老师谈一下，我们因为我原来是在视色系，那视色系在现在的文创中心，以前我在文创中心的前身就是数位科技教育中心当主任，我在那边有一个小的录音室，那我们是用 Nuendo 跟 Cubase。那如果开学以后，黄老师你有空的话，可以来那间教室看一下。基本上那边的空间已经都 set up 好了只是我们太久没有去使用，所以以后上课的话，有部分学生可以到那边去上课，就是硬体跟软体都已经装好了。好，OK， 这样是对学生的一些那个实际上的操作会好非常多，就是会更有那个实际操作的一些能力。好，对，谢谢你。那黄老师你过去在上课的时候有没有遇到学生什么问题？那他们都是怎么解决的？可不可以说说看？ OK， 因为我们基本上这一门课的话是比较希望就是在音乐上面有一些基础，然后其实在音乐上面，其实我们所谓的基础就是
在听觉上面来说，其实有一些分辨能力上面来说的话，我们就可以把它建立一个非常比较良好的一个我们的工作的一个环境。那因为在我们在做流行音乐混音上面来说，其实最主要的攻击就是我们自己的耳朵那平常大家对于其实音乐有兴趣，在聆听上面都有一些想法的话，其实在进入这个课程去学习也比较有兴趣。那当然学生上面每一个人的程度是不尽相同了。那因为我们设定的人数就是比较少，所以基本上每一个人的一个问题，我都会个别的去帮他做处理，然后做一些我们的回答这样子。好，那请问黄老师，你所谓的基础是你要，比如说你要会弹钢琴或者是拉小提琴吗？当然，因为其实这个课程在做混音、在做录音上面来说，我们会对于音色上面的一些辨识如果当你有一些基础的话那像吉他啊、像鼓啊，那这样去有一个基础的一个辨识能力的话，在做混音上面来说就会比较上手那当然，你有学音乐、学乐器，会弹钢琴这一些东西的话。在上面的一些理论上面来说的话，其实会用到的一些乐理的概念，其实也都会带入在这个混音里面，这样子。好，那我以我的例子来说，我很喜欢音乐，可是乐谱我看不懂，但是我听得懂，我可以分辨出乐器的声音，那这样可以吧？当然也可以啊，当然没有问题。因为其实，在看乐谱上面来说的话，在流行音乐来说的话，它并不是一个主要的一个东西。那因为他们看的都是数字，看的一些数字谱就是1、2、3、4、5这样子。那其实看不看得懂乐谱，其实在做一些流行音乐混音上面来说，比较没有这么的重要。但是当然，因为我们如果以后就是其实，在音乐产业这个部分来说的话，它不是只有在做只有做录音做混音，它最后也会可以去做制作人那你怎么跟你的乐手沟通？怎么跟你的歌手录制的时候沟通？那这些语言来说的话，当然就是会在音乐上面来说，你可以去讨论，可以看得懂这个谱的话，当然是会是最好。当然就是经过学习还是可以的。OK，那我再补充一下，就是因为我刚接艺术学院院长那我以前在数位科技中心的时候，我们有一些录音的麦克风。那我们艺术学院有这些录音麦克风吗？艺术学院本来好像有，就是有抓一些预算要购买了，目前好像还没有。好，没关系。那开学以后，我会带你去找我们以前留下来的那个麦克风，因为以前我有音乐系演奏的时候，我有去帮他们做录音这些。那这样太好了。OK， 好，那其他再开放给其他同学，有没有什么问题要问的？有吗？我可以问一下奇英，英奇，四色系英奇，可以吗？你有没有问题要问的？没有哦。好，那如果没有问题的话，谢谢黄老师。OK， 好，谢谢你。那接下来是我来介绍那个艺术整合这个课程。我们艺术整合课程原来是搭配音乐系的歌剧《波西米亚人》，就普西尼的波西米亚人。那因为那个波西米亚人是在上学年的，那我们预计这个课是在下学期才开课。那我会找那个屏东文化处的处长徐芬春处长，他会来谈，就是说以他过去的经验，在他担任处长的时候，比如说有视觉艺术、表演艺术，还有行动艺术，还有装置艺术等等，就是
以那个过去在那个他在屏东文化处的经验，然后分享给同学，就是说他在谈，就是说艺术跟艺术之间不同媒材媒体，还有在不同的环境里面，在整合过程里面的实际的案例。这个是我在下个学期要开艺术整合，预计要找这一位前屏东文化处处长来开这一门课。OK， 那我们接着第3位老师是周宣宏老师，我们可不可以请周宣宏老师，周老师，可不可以先请你谈一下你上课的内容？好，谢谢陈院长，然后我们现场的所有的老师同学们哦，那我们这门课呢，其实也是像刚刚黄老师那边有提到哈，就是他们也是上下学期的这个两门课是整个学年哦，但是它其实我们这门课的上学期，也就是接下来马上的这个学期啊，我们的课程名称叫做基础数位音乐制作与配乐导论哦。那下学期呢，我们开的是多媒体配乐实作。那这2门课程呢，我想说，刚好在借由今天跟大家稍微解释一下，这2门课程主要呢，就顾名思义，就是在做数位音乐这一块哦。那如果说这个大家是对于数位音乐创作，包含像是可能是对于多媒体的配乐，然后配乐也好，或者是可能会对于可能做戏剧也好，就是相关的跟用数位去做音乐的这一块是有兴趣的。大家都非常期待大家能够参与哦。那这2门课程的差异其实只是差在所谓的进阶度哦，也就是说我们在上学期的安排上叫基础数位音乐制作与配乐导论，也就是这学期我们会进行的呢，就是比较属于基础的程式的操作以及一些基本的音源上的应用。也就是说我们在这一学期呢，不管大家对于音乐制作有没有过去的背景，有没有做过音乐，或者他对于音乐的大家每个人的出发点都不太一样，但我觉得都不用太过于担心，因为我们一切都会从技术面慢慢带着大家了解每一个音色上的使用，然后以及呢我们也会提到说怎么样搭配出一个做出一个好的声音，好的音乐，怎么去用音乐去描述一个故事的情况哦，所以包含在所谓的简单的配乐的一些概论上，也会在这一门课当中做一个很简单的提点。不过一切呢，在上学期都是以这个比较基础的这一块，也就是说，万一可能在没有接触过，或者只是稍微有碰过一点点数位音乐这一块的操作，例如像刚刚黄老师有提到的，我们在课堂当中。我们所使用的软体呢，就是 Logic Pro 哈，就是苹果的这一个系统。那如果不管你是用 Logic Pro 还是用 Cubase 还是用其他的哈，像比如说 Ableton 的，最近很多人在用。那不管是你用哪一套软体，基本上这些 DAW 其实都是很好软体，都是可以使用的。那如果你没有这块的基础，或者只是稍微用一点点，甚至只有玩过，可能像比如说 iPad 上的 GarageBand 哦，其实它都是属于比较基础的就是这个就是基础的使用者的话，那其实呢非常也是很强烈建议大家可以在上学期就先加入我们慢慢的会从一些比较是这个课程的细微的一些也就是说像刚刚提到的操作啊，怎么样把音色做得好啊，怎么用数位软体就可以做出好像真的人录制的音色的声音，然后怎么样组装，怎么用简单的混音让你的声音变得更丰富。那这个就是属于上学期的部分。那如果说呢，大家对于接下来更往下进阶是也很有兴趣的然后我们呢会在下学期进入到比较偏向实作的部分，也就是下学期的多媒体配乐实作。那这个实作部分呢，我们就会从不同面向切入就是整个数位产业数位音乐的制作创作的产业里面，会从不同的面向切入，来带着大家去很像是在做案子的模式。然后可能有的我们可能会有比较偏向广告的部分，预告片或是电影配乐或是剧场
或者是自由创作哈，这些不同的面向，从整个的数位创作产业的中心去做考量，然后我们去做很多的实作，然后让大家磨练不一样的技巧哦，甚至会谈有机会跟校外的同学或者一些其他的课程当中进行合作。然后，所以可能在整个学习当中，我们就会着重在怎么样跟人家一起完成人家要的任务。例如，像比如说，他可能做了一个影片出来，我们要怎么样跟案主，或者是要怎么跟对方做这个影片的人导演也好，去沟通说，导演可能会说，我希望做出什么样的声音。那我们身为音乐专业，我们身为音乐创作的角度，我们要怎么样给予他所想象中的东西，然后我们要去讨论，然后做出他所要的，可能他期待的音乐，甚至可能超越他的期待那这个大概就是我们在这个数位音乐创作这一块的整个课程那不论是上学期或者是下学期，其实我们都还是会慢慢的带着大家，就是可能有任何的问题，然后就可能会可以个别的去做解答。那所以不管是有没有背景像比如说刚刚院长其实有提到说，这个就是万一有同学他不是音乐背景的同学其实像比如说我们过去在这1年，其实有很多同学并非音乐专业的同学，他只是对音乐有兴趣，那其实也都不用担心，也可以进来看看就是说我们如果你对于这个音乐很有兴趣的话，其实就像刚刚黄老师有讲到的这个部分，也是很欢迎大家开始学之后慢慢补足自己觉得需要补足的地方。那以上呢，大概是这一次的所有的这一整学期的这个课程的简单的介绍。谢谢周老师的详细的解说。那我们来请以下有2位学生是4色系的同学，他们上学期有修就是周老师的基础数位录音，还有多媒体影音配乐实作的课程。那宇静，你在线上吗？宇静，你旁边那个是宜伦是不是？对。好，那你们一次2个镜头，2个都可以收录。那你们可不可以分享一下你们上课的情况？好，就是我们2个都是4色系的，然后现在大4了，然后我们当初修这门课的时候是2个都是大3的学生，然后我们那时候会想要选这门课是因为大3的4色系有一门选修课是动画制作，所以我们就是想说这门课是有学到相关的配乐或是多媒体的一些基础，原本是就是看到有这个内容，然后才选这门课。然后，但我们2个人对配乐或者是音乐方面都是完全零基础，然后就想说来这门课先看看。然后那时候就先选这门课进来，然后老师都很细心的，就是有教我们，因为我们都是零基础，然后其实也有部分的学生也是跟我们一样。对，在一开始对配乐都没有接触，然后老师就会从头开始教学，然后就是艺术学院那边也借我们就是硬体设备 MIDI 键盘，然后那个地方就是不用再额外花费去买，然后可以跟学校借来使用，所以是很棒的过程。好，谢谢。然后对，就是我很喜欢这个课程的有一个原因，是因为就是它是小班制的嘛，就是一班最多就只能14个人，所以就等于说老师可以照顾到每一个学生的需求。然后就是像那时候我们班是一半是音乐系，一半是非音乐系，然后非音乐系的也有很多人是像我们，就是完全没有基础，就是可能也不会弹奏或者什么的。但是老师就是会用各种方式去引导我们，去教我们怎么使用那个 Logic， 对。然后就是像我们有些人是苹果电脑，他就可以用 Logic 嘛，然后其他就是可能用其他的软体。然后就是我觉得大家也不用担心说那个自己的电脑跟软体跟老师用的不一样，因为老师其实都会在事后再跟你说，就是寄信跟你说你的步骤啊要怎么做，就是我觉得这个地方老师做的蛮细心的。然后还有就是有一个地方，就是我们每次到期末作业的时候，老师都会特别帮我们安排就是个别的讨论，
然后我觉得这个地方就是你可以更清楚的知道说，哎，我的问题点在哪，或是我怎么修会更好。然后就是像我们也有一些，因为我们就是想要跟动画去做配合嘛，所以有一些额外的问题去问老师，老师也会就是很细心，就是用他自己课余的时间、额外的时间去指导我们。所以我觉得这个对于就是不管是你已经有基础，或者是你完全没有基础的人，就是不会让你觉得这一堂课的负担很重。所以我是蛮推荐，就是你有兴趣，然后就是真的是可以直接选这堂课了。对 OK， 好，谢谢宜伦还有雨静四色系2位同学，我听你们讲那么精彩，我都很想来上课。因为我在2000年的时候，没有，我在2011年的时候，我们在学校的数位科技中心，我有设一个数位录音室哦。那我是用那个 Cubase 跟 Nuendo， 那时候因为我只是在那边设置那个，然后提供给学校的师生老师使用。那因为我也太久没有在就是实务练习，所以也忘了差不多，不好意思。好，那谢谢2位老师还有2位同学。那我们这边可不可以开放其他问题？那还是我先问一个问题好了，就是可不可以请黄老师跟周老师你们比较一下，就是你们这2堂课，因为我们同时都会开嘛，那你们觉得比较大的差别是在哪里？看要哪一位老师先说，周老师还是黄老师先说都可以。好，我这边先补充一下哈。那我觉得可能大家看到这个课程名称可能会有些像刚刚院长这边提到的这个问题。那确实，这个我们跟黄老师的课程的最大差异说，我这边的课程是主要专注在音乐创作的部分，就是说把音乐做出来哈。那黄老师黄老师那边部分呢，主要是说我直接请黄老师来解释好了。好，那我这边比较是属于音乐创作，他那边比较是属于录音制作这一面，所以他其实面向不一样。那看黄老师要不要补充？好 ，OK， 因为这个在这个音乐的这种产业链上面来说了哈，那在那个周老师的他这个音乐创作的东西的话，它是比较属于上层。好，那创作完了之后会再经过如果在流行音乐上面来说的话，它可能会再经过然后词曲，那词曲完了之后就会开始进入到我们的这个编曲动作。那当然编曲完了之后，那就会进入到我们的最后这个阶段就是把整个所需要的乐器人声然后把它录制起来。好，那所以我说在上学期来说的话，最比较着重于在录制的这个东西。那所有的讯号都录制进来之后在下学期的时候，我们就会开始做怎么把这些声音做成那个把它混音，把它集中素材，然后把它做出一个作品来，这样子。对，那当然在周老师的那个的课程上面来说，他的部分比较因为这个音乐产业链真的是非常的庞大，然后它的部分是比较在于一些管弦音乐的编曲上面。那当然现在的流行音乐上面也很多的一些在管弦乐上面的编曲上面也有很多朋友线上的学古典的朋友已经在转做流行的一些录制就是一些弦乐的录制然后管乐的录制，然后把它搭并到我们的流行音乐里面来。那所以说其实在音乐来说不用再去分什么是流行跟一些古典的东西，其实他们是可以融合的。那所谓的古典其实它就是以前的流行。那当然所以说我们现在做的事情，我的部分就是怎么把这些素材变成一个好的听觉享受给我们现在给自己也好，或者是给大家去欣赏这样子。所以在2个课程上面来说，它其实是不一样的方向。对，好，谢谢黄老师跟周老师。我用个
不好意思，我这边用个很简单的方法在最后补充啊。我想这个东西就有点像是说，其实我们2门课刚好，其实在实际的业界的状况下，我们其实就是一个互补的概念，也就是我们可能这边做完音乐，然后进到制作端，那就会有像黄老师像这样子的课程的内容的这个专业来说，我们就会一起合作，然后把一个好的成品给做出来，大概是这样子。好，我如果讲说这个部分，对，就是它其实是完全一个互补的，但是要完全不同面向的一个内容。但是当然里面有很多基础概念，其实是我们也会有些互通的部分。谢谢2位老师的详细的解说。我这边有一个问题哦，就是因为我很喜欢听古典音乐跟爵士乐，那我的一个问题就是，比如说我的听的空间里面，那就是这种 acoustic， 就是叫做声学这边，那你们2位可以给我一些建议吗？就空间，还是可能要看我的空间才有办法给我建议，是不是？好的，那个院长在声学上面来说，它其实又是另外一个范畴。好，那当然它是属于在建筑上面，好，那属于建筑声学。那当然我们多少都会去做一些接触。然后声学来说的话，在一个空间的话，它会有一些黄金的比例。哦，那当然我们不可能为了黄金比例而盖这个空间。那所以说我们会以现在的一个房间做一些修正的话，就会先用一些测量的一些麦克风，然后播放一些那个全频的频率，然后把一个空间所反射过多的一些频率，然后收集起来之后，了解了之后，然后再去针对那些频率去做一些吸收，用一些扩散或者是吸音的东西，然后这样子就可以让你的空间稍微的一些比较可以听到一些比较美的一些声音啦，这样子。那请问黄老师，这一方面在你的课程会讲到声学吗？不会去讲到声学，因为声学这个东西实在，可能在这个18周里面也会讲不完。所以光这个声学的这个东西，所以因为它是属于在建筑的里面，然后它在建筑里面就有一个叫做建筑声学。那在台湾来说，近几年有比较在建筑的这个东西有比较去注意这些事情。因为在公共建筑上面，其实很多都会必须使用到这些现在的建筑。那当然在以前来说的话，很多的问题就比如说在教堂啊，然后里面它就可能会有一些比较空间的一些残响比较严重。那因为近几年大家都会在注意这些东西，所以在声学上面来说，大家都会注重。那这个东西的话，它是属于另外一个范畴。OK， 好，不好意思，那个其实是我个人的问题，因为没有其他人问题，所以我提问。那如果没有问题的话，今天就谢谢黄老师跟周老师，还有2位4色系宜伦跟宇金同学来分享，然后谢谢。